中共新任总书记习近平反腐口号打出以后，中国民众要求官员申报财产的呼声更高。结果，全国两会并没有推出要求官员申报财产的相关法律。香港媒体披露呢，2月底中国大陆有200多名官员参加了中纪委的全体会议。与会的一位人士就透露，会上没有官员支持推出申报财产制度，还有中纪委的官员在内部发出警告说。 因为很多官员都拥有巨额财产，如果公布这些财产，就会引发民愤和动乱。施行官员财产申报制度一直是大陆民众关注的热点，而对政府官员隐匿财富的愤怒，民众已经压抑了很长一段时间。香港南华早报披露，2月底中共200多名纪委官员参加中纪委会议，但会上没有官员表示支持官员财产申报制度。 没有公开的内幕还提到，一位中纪委官员在与多名广东省官员约谈后，发现每个官员都拥有惊人的财产。这位中纪委官员随后发出党内警告，声称披露官员财产会引发民愤和社会动荡。中纪委副书记赵宏柱听取了这位官员的意见后，没有置评。另外，不少于三个媒体人还向南华早报证实，在这次中纪委会期间，现任中共中宣部长刘奇葆曾向媒体下达封口令。 指官员披露财产一事与媒体没有关系，媒体不应该再多过问此事。掩盖应该来说是掩盖不住的，最关键的他们就是在什么，就是在搪塞，找借口，就是说所谓的维护社会稳定，是吧？这是一个主要的他们最中心的一个政治理念。 他们所谓的稳定，当然就是不影响到他们的执政地位，财产公布，他们说是不合适，其实他们就是在把这个事情无限度的推脱。大陆民众曹先生表示，怕引起民愤，只是中共官员为了掩盖他们贪污腐败的一种说辞。他们如果公布出来，老百姓就知道他们贪了老百姓多少，他们起了多少，贪了多少。现在不用不是说公布财产能引起。 老百姓的动乱了，如果公布财产的话，这个邪党就要瓦解了，他们本身就动乱了，他们本身就腐败，这才是个关键的问题。今年3月的全国人大两会，很多人预期能推出要求官员财产申报的新法，但依然无果。 上月底，4位中国公民在北京举牌，要求中共七常委公示财产时遭警方拘留。 中国企业经济观察家何军桥表示，中共这个体制是官官相护，形成了一个巨大的利益集团，所以公布财产很难真正实施下去。他把握了所有的政权，对吧？所以我们怎么能够指望政府或者官员去反对他自身呢？政府拥有了无限的权利，他怎么可能拥有权利？ 来反对自身的权利呢？这是不可能实现的事情。2月25号，中纪委书记王岐山在中纪委会议上发表讲话，他表示，中共中央正加快起草反腐败法，并将对有亲属在国外的公务员加强监督。绝对不可能，就像以前历史所证明的一样，不过是愚弄老百姓的一个幌子。民间有一句话：永远不要指望自己的刀能够砍自己的刀柄。 我不是说其他国家没有腐败，但是没有哪一个国家，没有一个民主国家的腐败会有专制国家腐败是那么的严重。何军桥指出，体制不改，民主不实现，中共的腐败问题就没有办法真正得到解决。